大家好，我是北美蒙哥。这是一个谷歌笔记本的主板，它的硬盘坏了，今天就换一下硬盘给它。是广达代工的一个主板，是一个 Google 的一个系统，它的硬盘就是这一颗，已经损坏了。刚好我们这里有一颗好的硬盘，我们就把它装上去试一下。好，首先我们就拆下原机的这颗硬盘。然后下一步我们处理一下焊盘。要把焊盘擦干净，再涂好焊油。好，下一步我们焊接硬盘。好，硬盘焊接完成。让我们使用暴力风扇进行降温。然后下一步把主板装上去试一下。好，开机。然后我现在已经做好了工厂的程序，我们写一下这个硬盘的底层。好，现在系统已经恢复完成了，我们重启一下，试试。好了，现在已经进入 Google 系统的安装界面了，然后我们下一步，让我们连接互联网，重启一下。好，现在是那个 Guest 用户，我们随便开一个网址试一下。看能不能打开网页，应该是没问题的啊。那我们这个电脑就修好了。好，现在这台 Google 的笔记本已经修好了，现在已经进入系统进行测试。然后这里是损坏的硬盘，损坏的那个硬盘颗粒是一个板载的。